先生，今日你食五盘，五盘的寿司哦，总共150块。哦，对，这个身份证啦，我有再来。刘国宇先生啦，对啦，刷卡还是付现？这身份证弄我咧看，你个什么刷卡付现？对哇，啊你食寿司爱拿钱啊？啊，唔讲啦，改做国宇，啊食寿司就免钱啊？那呢，我来讲哦，恐惊你今仔爱拜信而归啊啦。啊，先来讲。哦，迄是迄个啥寿司人的活动，啊，阮今仔阮的店是转寿司，哎啦，哇，贵州牌料料啊！哎，是讲先生啊，既然你著改名啊，啊，是安拢食五半尔呢？公婆讲哦，这鸡呢食伤济吼，啊，巴肚会疼呢。为虾米？迄鸡吼，啊，也逆流啦。我呀，你咧，怎啥？